朋友们大家好，这期呢我们又见面了啊。现在呢谈到这个磷酸二锌钾，咱们很多的朋友啊，就是不管种植大田作物啊，还是这个大棚种植这个金作，往往呢都喜欢的就是每次呢都去使用这个磷酸二锌钾。那么磷酸二锌钾啊，到底是否应该每次都去使用呢？啊，这期我们就来聊一聊啊。现在提到这个磷酸二锌钾呢，咱们很多朋友呢把它作为是一种叶面肥来使用啊。因为这个磷酸二锌钾呢本身呢它就含有这个52个磷34个钾，既能促进这个花叶风化啊，同时呢又具有这个膨管的一个效果啊。所以说呢，咱们很多朋友呢就是每次打药的时候啊，都习惯性的去加入磷酸二锌钾。这些磷酸二锌钾真的就起到作用了吗？并不是这样啊。首先呢，磷酸二锌钾呢它是不能和一些这个钙啊去混合使用的，除非呢是这种 EDTA 型的，就是螯合肽的这种钙，那么可以去配合使用。第二个方面呢，就是这个磷酸二锌钾，咱们很多的农户朋友呢在使用的时候，往往呢不注重这个磷酸二锌钾的一个量啊，一桶水啊，有时候呢都会上到200克、300克这样的一个量啊，结果呢就会导致这个磷和钾的一个过剩啊，从而呢导致出现一个肥害的一个情况啊。这个方面呢也希望咱们朋友们呢要注意。第三个方面呢，这个磷酸二锌钾啊，建议咱们朋友们一般呢在使用的时候啊，你最好不要在中午这个高温阶段啊去喷洒使用，一般的建议就是早上啊或者是下午啊3点以后啊再去喷洒啊，这样子叶片的吸收呢就会更快更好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吧。